好，兄弟们来看一下，开机花屏代码432080钛22G，一张微信的万图师的仿测贴都还在啊。我们上去看一下，显存测试的时候已经能看到花屏了。看一下报告。E1通道显存报错，直接开拆。来看一下，刚才是E1这颗显存通道报错。微信的通病啊，来测一下这个，测一下背后的配置电阻，120欧。这个明显组织不对啊，正常应该是120欧，这颗偏大。我们把这颗配置电阻换掉。好，现在已经是120欧了，可以看到后面很多油脂还有灰尘，这就是导致这个电阻变质的根本原因。我们把它彻底清洁干净，避免以后再发生类似的故障。OK， 清理到这个程度大概就可以了，以后就不会再发生同样的故障了。OK， 兄弟们，驱动已经成功打上，也没有花屏了。我们看一下 GPU 这些参数，微星显存大小22G，OK， 没有问题。